斤米啦，但是拢用了车车，我边伊搬搬1点钟，都用了车头车的。到尾迄份就做弄来这啥代志？去只变官杯，我讲奇怪，有头问题。若有即有机会，若有即个故事啦，搁白车像咱甲长车车来讲啦，伊遮有人个啦吼，啊讲来讲，解决弄啊，唱贵啦，唱贵，我唱贵。啊，这两场就得。这吼有3个小时吼，来讲我这是3个小时咱家己转的啦，那个谁嘛，当然在总时间顶也是专业啦，但是有你甲无你安尼啊，命运甲咱的身口意有真大关系。重念若好一点，咧重观念啊，说到所以重观念好于观照。化烦恼为何？化烦恼为菩提，化生死为涅槃。一切妙门，虚空的走路都会改变。身口意能够平衡我们的命运。你妙能够由心靠意平衡，分化而成。身怎么做，口怎么讲，念有意念怎么做，你命运就慢慢改变。我这是解分析，我解释一下，这念头观照咧，种不得力啦。我讲嘛是我个，咱听是咱个，但是个人做个人个啦，无讲听就听我啦，无讲听就真不啦。共款拢爱落实去做。咱一贯的方法就是讲，听好，随说讲半心。我都来讲，我都来做，有人办，有人赢，拢做合作。第二个舞台就是安尼完成避免，咱咧做，天来看。咱咧讲，你咧做，咱天看。咱地下地主咧做，成都伫看咱演戏，我演到对讲唔对，甲靠做安尼尔，天咧看咱演戏，看演到对2到摆，对讲唔对安尼。所以在说切我，在说这个工作是几讲的，所以变成很长毛，人得失了，人磨完了，有电影，前辈者，我纠正处理，这是我毛病吼。还好到现在还没有办法改变，就讲袂紧，尽量讲明白，这是我的遗产，所以到最后呢，做大家福利充满，咱稳定，一切拢让咱的身心愉快、平安。大步行行。感谢孔讲师慈悲，前道一鞠躬。坤道一鞠躬，三善有一姐妹的专家，三讲孔讲师主席前坛成全。